大家好，我是李云飞，一位久经商场的创业老司机。关注我，每天分享一点财富干货，让你的人生少走弯路。今天就来和大家聊一个话题，30岁过后仍然是一无是处，生活很迷茫，我们要怎么办呢？俗话说三十而立，但是现在的现实生活当中，很多人刚走入社会啊，没有几年的时间，是很难一下子找准自己的定位和人生的方向。工作几年了，找工作成为了一种常态，一直是在换工作以及失业的状态当中，再加上自己又没有一技之长，心中难免会产生迷茫和焦虑，怎么办呢？四种方法帮到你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第一，不要停下学习的脚步，越迷茫越焦虑时，我们就越不要停下学习的脚步啊！一是人闲了，事就多了，无事生非就是这么来的啊！细思极恐，很多事情都是越想越烦恼，所以即使身闲，我们也不能让脑闲，让自己忙起来可以解决一切的问题。二是事而优则学，学而优则事，工作之余我们要多学习充电，迷茫和焦虑就证明我们的能力不足以及我们在认知上有狭隘啊。那么多学习是我们不焦虑最好的方法之一。第二，尝试自己擅长的工作。很多人会说要做自己喜欢的工作才能做好，其实工作不是我们喜欢它而去做它，而是我们做了它从而喜欢上了它。年轻人除了不工作，其他什么事情都很喜欢，难道我们可以不工作为所欲为吗？只做喜欢的事，这是对那些有资本的人说的。我们穷屌丝一枚，我们很多的选择都是被动的，我们必须得明白这个道理才行。现实的生活当中，很多人刚开始啊，都是做了自己所不喜欢的工作，但是做着做着做久了，自己自然而然的也就慢慢的喜欢上了这份工作。比如你大学学的专业是农业，那么在你毕业以后，你是回家种田了，还是回去搞科研了？最后很有可能你是干销售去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你要生存下来啊。那么最后你会发现，大学所学的专业并不是自己最喜欢的事情，反而干销售才是自己啊最终的热爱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所以呢，在步入社会几年以后，我们要尝试着做自己擅长的事情，而不是自己最喜欢做的事情。因为只有自己擅长的事情，我们才会有机会去做好它，我们才能啊有可能得到别人的认可。那人的焦虑和迷茫很大一部分就是来自于别人对我们的不认可。第三，不过早进入婚姻殿堂。老人们经常会说先成家后立业，但对于现在的这个社会而言，人们的生活压力是越来越大。我个人建议，在业还没有立的情况之下，最好不要过早的进入到婚姻的殿堂，不然为了柴米油盐酱醋茶，焦虑的就不是我们一个人了，而是夫妻两个人，有可能还是三个人。婚后很多的事情呢，会拖住我们发展的动力，比如买房子、生孩子、奶粉钱等等，最后我们不是活成了鲁迅笔下的闰土，就是活成了啃老族。此时啊，我们不想焦虑都不现实啊。第四，走出去融入到新的圈子。在自己迷茫的情况之下，不妨多出去走一走，或者是换个新环境，换个新圈子，去结识到更多新的人脉。人在迷茫和焦虑的情况下，往往就是自己的内心不能释然，又或者自己陷入到了一个小圈子里而不能自拔。井底之蛙，往往小事情都会啊让自己烦恼不已。所以当我们的心境放宽了，很多事情自然也就不是事了。30岁过后，我们还是一无是处，迷茫焦虑不安让我们寝食不安，头痛不已。我们不要消极，因为现在的年轻人大部分都是这个样子，并不是你一个人。按照这上面四个点去做，我们才能啊成为自己的引路人。如果你觉得我说的有道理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分享给更多的人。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见。